今天这个故事画面感十足，宝子们量力而听。昨天刚讲了出差住旅馆的怪事儿，紧接着就有宝子提供了自己出差的时候住在厂部宿舍的经历。特此声明，故事纯属虚构，可能包含引人不适或未经证实的内容，请谨慎观看。这件事情发生在我们的听友老徐的身上，大概是07年8月份的时候，老徐被公司派遣到旗下位于大连某工厂出差，做一些技术方面的支持。老徐说呢，他当时是公司里为数不多的技术人才，而且年轻气盛，脾气也大，做事呢雷厉风行，一言不合就开喷。他说后来自己也因为这种性格吃了不少亏，但是当时他不在乎这种事儿，觉得自己有能力，厂子里缺了他就不赚了，所以即便是这样，工厂这边呢还是对他好吃好喝的招待，并且说还给他安排了不错的酒店住宿。可你别看老徐脾气大，但是对工作丝毫不马虎，那意思呢，我来是工作，不是来养大爷的，就拒绝去这酒店住宿，而是选择住在厂里的宿舍，这样呢既节省时间，工作呢也方便。而这个宿舍的位置很奇怪，是建在库房里边的，是房中房，没有房顶，有一面墙是跟这库房共用的，而在这面墙的一墙之隔就是铁道。宿舍呢一连3间，但是全都空着，就平时午休的时候大伙会来这儿休息一下。说是03年之后厂子里优化，基本就没有家在外地的工人了，所以这宿舍呢也就空了。那么当时老徐提出住这宿舍的时候呢，这厂部经理就显得很为难，那意思说你看你这是技术人员，大老远来的，理应住得好点，这天天晚上这外头过火车，这房子都直晃，你肯定休息不好。但是架不住老徐一再坚持，最后呢这厂部经理也就妥协了，让这老徐呢跟这儿住。但是临走的时候千叮咛万嘱咐，说你要是觉得住的不舒服，或者说有啥不对的啊，你就提，我再给你另安排住处。那老徐呢也就没放在心上。可是当天晚上老徐睡觉的时候就发现个事儿，就是每次这外头这墙外呢一过火车的时候，这房子不是震吗？因为这房子举架非常高，这一震呢就感觉整个房子都在晃，这声音呢加上这回音特别大，他就总能听见这火车的声音当中夹杂着一阵阵女人的哭声啊！而且呢每次这一过火车他这准醒，醒了之后就能听见这声音。这声音呢每次传来的方向也都不一样，你比如说第一次在房顶上，第二次就跟院里，第三次呢就在这铁道边上。那么说老徐呢也起来出去看了2圈，并没有发现任何人，而且说他当时就感觉这声音呢不太好形容，就你把它定义成女人的哭声也行，你说它是房子这晃这共振，这螺丝响动也行，他也就没当回事儿。可是到了第2天晚上，他就听见这库房外头有敲门声，敲这卷帘门，这声音不大，很沉闷，就这么一下一下的撞这卷帘门。因为这库房这卷帘门是电动的，在里边是可以打开的，但是老徐觉得自己毕竟不是厂子里的人，除非有什么紧急情况，不然他也没权利开这个门，所以他呢就给这保安室打电话，说这库房外头呢有人敲门，你们过来看看。结果人保安就说啊，那敲门是吧，要不您来我们这儿，要我们过去接你去也行。这老徐听完就一头雾水，说你们接我干啥呀？我还得睡觉呢，我又不陪你们值夜班。说完呢他就把电话给挂了，然后躺在床上继续睡，心说我也提醒到了，出了什么问题跟我没关系。那好在他躺到床上没多大一会儿，这敲门声呢就没了，但是每次过火车那哭声还是有。那么说呢，在接下来几天工作当中，这老徐还发现了另一件事儿，就是库房门口的地上，这卷帘门下边有一道门槛，每次这工人进出货物，不管是推车还是开车，都特别不方便。老徐就说，哎，这我不理解啊，咱这库房门口，你说为了防止进水防水，你修一道拱桥斜坡，我都能理解，但你放个门槛子是什么意思呢？老徐呢就跟这厂部经理提了这事儿，这厂部经理呢这脸就变颜变色的，也没说出个子无毛有来，就说这门槛子一直都有，大伙儿都习惯了。老徐就说这也不习惯呢，大伙儿工作这么麻烦。他就过去仔细检查了一下，就发现呢这门槛子应该是后加装的，因为这下边是空着，和这地面不连着，两边呢各用2根镶嵌在地上的钢筋头卡着，这一拔就能拔起来。所以这老徐就自作主张把这门槛子给卸了。当时周围的工友看着老徐都面面相觑，可是谁也不敢说啥，知道这老徐脾气不好，而且呢还是总公司派来的，谁也不敢惹。
那还不错，这门槛子一卸，大伙干活呢都更方便了。当天晚上下班之后，老徐去食堂吃完晚饭出来，这天就阴了，眼看着大雨将至，老徐呢就赶紧去卫生间洗漱了一下，就回到宿舍了。躺在床上没什么事儿干，他就拿出手机看这小说。那么说当时这手机阅读这书签功能呢很难用，就是你看到哪儿呢会形成一个文件，你下次再打开，哎，就还是这儿。但是这文件你要不小心把它删了，你下次打开这电子书呢还得从头往后翻。反正他说大概是这么个意思，我没太理解。老徐呢当时是新换的手机，这旧手机呢就放在家里了啊，吓一跳吧，这没有广告啊。但是他备份这手机文件的时候，这书签就没了。他拿这手机按键就往下按，嘎哒嘎哒的就看自己看到哪儿了。他这眼睛盯着屏幕，这耳边呢全是这手机按键这咔哒咔哒这声。这老徐呢就有点入神了。结果恍惚间他就听见这库房门口的位置有那种东西在地上拖行的声音，呲啦呲啦的。老徐就抬头往这门口看了一眼，但是他这会儿的眼睛被屏幕晃的，适应不了这黑暗的环境，也看不清什么，就看见那门底下有这么1指来宽的这么一个缝隙透光。这会儿外头呢已经起风了，要下雨嘛，他就以为是风刮的。可是恍惚间他就看见库房门口在地面上嗖嗖嗖跑过去一道黑影，这速度非常快，感觉像是一个球状物在地上乱滚，并且说呢这后边还拖着一团什么东西。老徐呢就赶紧拿着手电照着亮，打算出去看看。结果刚开这门往出迈了一步，这脚底下就踩到了一团软乎乎的东西，这咕噜一下就当时一个没站稳就摔了个屁股墩儿。老徐坐在地上就感觉自己周身这一块有一股非常浓重的腥味，夹杂着一股生肉味。什么是生肉味？就是你去菜市场啊，到那卖肉那地方，你闻就那股味儿。这股味儿熏的老徐呢只想吐，这强忍着恶心打地上爬起来。与此同时，外边过去了一列火车，伴随而来的就是老徐身后这头顶上传来一阵非常清晰的女人的哭声。老徐浑身一个机灵，当即回头拿着手电照了过去，就在这房檐的上边挂着一张女人的脸，双眼圆睁，面无表情。当时老徐都傻了，因为这脸的下边就是窗户，而这玻璃后边什么都没有。老徐当时转头就跑到门口，按开这卷帘门，跑到了保安室，跟这保安呢说了这些事儿。人保安呢什么都没说，可紧接着外边雷声阵阵，而且很近，就往那库房那边一直这么劈。没一会儿，这雨就下来了。那么说老徐出于责任，还是冒着雨去把这库房门给关上了。这些保安呢谁都不跟他去，并且说呢当天晚上他在保安室待了一宿。第二天呢来到库房里检查，有一些货物受到了损毁，但是这厂部经理呢把这事儿给压下来了，没有追究老徐的责任。打这儿起，这老徐呢对这厂部经理就特别尊敬，也成了朋友了。后来俩人私下里吃饭聊天就说起来了，大概是02年的时候，他们厂子隔壁这铁道上经常有这火车呢跟这装卸货，有的时候就出事儿了。有这么一回呢，有一个女的趁着晚上爬到这火车顶上往下扔东西，准备带回家，结果不小心掉下来了，就摔晕了。第二天等人发现的时候就已经不像样了，而且呢这头就一直没找着。开始大伙就以为呢说这长头发可能被这火车给带走了，可是沿线找了几十公里也都没找着，人家下边呢也没有上报的。后来这事儿就不了了之了。直到说后来这厂子里就有工人反映说，晚上在这厂区里见过这女的失踪这部分，包括说呢这厂房门口装这门槛子也是为了防这事儿的。后来厂子效益下滑，这边呢也就没人住了，就空下来了。